像我，这每个中国学生没有影响我说他们。下次大家跟我站，有认识，这里不够简单，我没有什么。查出去找，我就查，我就盲查。我这手机下面没有。手机没有，你要放2个，对。你手拿手拿就好。太久没有拿。你太红了。快掉啊！因为就是他太重要，从就是他太重要。习惯呢？音乐真的蛮贵的。很快，那个是很快。是你自己看的，那个情况是那个9块早期，因为投50块，他找我9块不是？他说投50块，他找我9块。你要上给你那200多块的车子，你要怎么办？100多块？没办法，就是你100多块车子，你怎么想那么多了？拜托。我是任何东西，就是我觉得说就是你去买那个机票，对，是这种去学用拜托就不用学用虽然说41块也要花，可是谁想玩过学用拜托的话，我只要骑到湖南来，然后就是只要那个过通车费、公车费这样子对哦。还要从这30啊，230加30的话，本来当时我去学那个脚踏车的，我现在学小车比较熟悉。你学的行，到现在到没？就是说，你这个手上面到现在还没学，你刚才没空讲。现在还好，没关系啊，反正很多事情都很方便。我有9块，40块又不会的嘛。现在不太都什么9块2年10年，最便宜也要10块10年。而且我这个认识，我自己都开公司，反正你看公司的人，你要是那时候啊，就是我的公司都这个，就是厂就来老板，然后剩下很多，那我现在好多同事，对，很多人出去不管怎样，不要讲，我所以有些经常你知道我经常都出去啊，就是我感觉我是今天晚上我
快到了 ，We are now arriving at Future 福州啊，呢邊到了，北出，回頭位，右側開門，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 hand side。下車時請注意月台與車廂間的空隙。Please mind gap。下一站板桥，搭乘高铁、捷运板北线、环状线的旅客，请在板桥站换车。Next stop, Banqiao. Passengers for Taiwan High-Speed Rail, Northbound Line MRT or Central Line MRT, please transfer at Banqiao Station. 後一站板橋，坐高鐵，坐過板南線、環狀線路鐵，請於板橋站換車。康莊平橋，北側高鐵，將於平線，板橋新一號，將於平橋站換車。
下一站，万华。Next stop， 万华。奥吉站，八嘎，汉城，万华。就自然有问题。
下一站台北，搭乘高铁、捷运板南线、淡水新一线或桃园机场捷运的旅客，请在台北站换车。Next stop, Taipei. Passengers for Taiwan High-Speed Rail, Banran Line MRT, Taoyuan Xinyi Line MRT, or Taoyuan MRT. Please transfer at Taiwan Line Station. On San Sai最合理，最温暖的话，咱最近的话，一家都一定在这里 OK， 下面在刚才华家。左侧开门 ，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-hand side。下车时，请注意月台与车厢间的缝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。好，就是我要准备一下，就是也是把很久以前的照片加上去，然后存的。对呀，我教你怎么存，我教你怎么存，就是呢，我教你。
可以先去。哎，哦，没有啊。